会不会觉得就是真的像网友讲的，就是民进党真的就是单纯是在对你政治报复？我是觉得在国民党执政的时代，我挑战国民党，我觉得我就永远的在野党嘛。那包括现在从罢免林昶佐开始，我一直在挑战民进党。我想大家都知道我问政的力道，大家都知道我揭发这些弊案的力道，所有选区的选民也知道我做选民服务从来不拿一毛钱。曾经有一件医疗疏失，我帮忙争取了几百万，而这个家属他一直拿一百万要塞给我，要去服务处叫我去他那里，一整包的现金，这种太多了。我同中院从来没有拿过一毛钱，我会为了那五万块吗？我拿个包包出去不小心就掉了，搞不好五万块就掉了，但是我不会像人有提皮箱的掉在高铁掉三百万，然后还有什么法官 就在 他那一节车厢，这种大家都不用觉得奇怪，我的案子就特别奇怪吗？我很怕我真的进去之后，大概就要嘿，那个五班的，五班的来，可能我以后的绰号就叫做五班的，为了五万块啊，真的是笑死人，笑掉人家大牙。